谢谢主，也谢谢贵会给机会让我们一起来敬拜。我想我记得在十多年前，那教会北岳还没买到这个礼堂之前，在学校的时候曾经来讲过一篇道，所以已经好久啊没有跟教会回到教会来敬啊，一起啊敬拜，一起来思想主的话啊，所以感谢上帝，看见你们神祝福赐福给大家啊，有一个礼堂，有一个教会啊，可以敬拜神，这是神给我们很大的一个恩典。那我们今天早上呢，来到主的面前，特别是在靠近了这个宣教月的时候啊，我们再一次来想宣教的一个信息。那我常常认为呢，当一个教会开始去做宣教，或者一个基督徒关心神啊，这个普世宣教工作的时候，那个教会或者这个基督徒呢，才是真正的摸到神的心、了解神的心意的一个基督徒或者一间教会。那可能有医生认为呢，我这样讲好像太严重了一点啊。换句话说，如果教会不做宣教，就不了解神的心吗？那我们基督徒呢，如果不去关心宣教，那就摸不到神的心吗？事实上是如此。如果你看圣经，你知道圣经里面讲到给我们很重要的一些教导，特别是在宣教这方面。那你知道，比如一个人临终之前，你想一个临终的之前的人呢，一般上会叫他所爱的人都来到他的身边，然后他就把最后的话吩咐他们。所以临终的人呢，为什么他都很盼望他所爱的人都来到了身边，还有他要把一些吩咐告诉他们呢？那通常临终的人呢，最后的话对他的家人都非常重要的，因为很多时候这临终人呢讲的话呢，都代表了他心中还有很多未完成的抱负，盼望他的子孙能够把它完成，或者呢他有一些很重要做人或者做事的道理呢，要他的子子孙孙能够啊延续下去。所以呢，他就把一些很重要的话，在他最后的啊喘气的时候，最后的喘了几啊那个气啊，就要把他吩咐他的家人。你知道耶稣基督最后的话呢，不是在临终间讲的，因为耶稣死了又从死里复活了嘛，对啊。所以耶稣最后的话呢，不是在临终前讲的，耶稣最后的话呢，是在他升天前讲的。那耶稣基督在升天前呢讲了什么话呢？那我们就要记得回到马太福音，记得吗？28:19-20，就是今天我们所谓的大使命了。所以呢，因此我们今天所讲的宣教，就根据了这个马太福音28:19-20的大使命。所以因此呢，我在说啊，如果耶稣最后的话是有关于把福音传到全世界去，而我们今天的教会不了解这句话，而且我们这个基督徒呢不去完成这一句话的话，那你说我们教会能够摸到神的心吗？那我们今天这个基督徒能够了解神的心意吗？所以因此我相信呢，当教会开始做这个事情的时候，当我们信徒肯顺服耶稣给我们的大使命的时候，那个教会的信徒才是真正了解神的心的一个教会，那个基督徒呢才真正的摸到神的心。所以为着你教会感谢主啊，所以呢每一年你们教会呢有一个月啊是专讲宣教的。那不是因为教会呢吃饱了饭没事干，所以啊就找很多普世的工作来做，是因为教会摸到神的心，知道主耶稣的心意，就要我们历代的基督徒、历代的教会去完成主的使命。所以感谢上帝，你教会是这样的一个教会，所以感谢神啊。所以你这个基督徒呢加入这个教会之后呢，你就跟教会同心，能够关心普世的工作，因为这个是神的心意，这个是行神要我们历代基督徒、历代教会要做的、要去完成的事工。所以感谢上帝，让我们呢今天啊来跟大家再一次谈宣教。不过还有一样，这些我觉得要提醒的，因为我觉得好多基督徒啊觉得说啊，一年只有一次呢是宣教月啊，一年一次呢大家来谈谈啊要不要奉献给宣教。那我想大家一看这样教会的因着这样的安排呢，很多信徒就认为啊，宣教只不过是教会的一个活动，一年一次的活动，那一年一次的一个奉献，所以呢啊，如果是活动的话呢是可有可无的，对不对？如果那一年我们太忙了就不要搞宣教了啊，或者呢这个活动你啊这个人没什么钱就算了啊，就不要去做宣教。
但是弟兄姐妹，我们要知道，虽然教会呢把它一年一次强调宣教，是在大概十月份的时候啊，是做宣教月。但是你知道，宣教呢不是单单一个节目，也不是教会的一个活动而已。宣教呢跟你的人生有很大关系。你说啊，宣教跟我们人生有关系啊？我告诉大家，神的使命是我们宣教的使命。也就是我们神的使命，这个宣教的使命是我们人生的使命。那你说，如果宣教是我们生命人生的使命的话，那就不是一个节目了，那个是我们生命的一部分，是我们必须要做的一样事情。那可能你讲说，圣经哪里怎么说呢？所以今天早上就是要带领大家进入这一个真理里面。所以我就从耶稣基督一句话讲起。耶稣在世上讲了一句非常伟大的话，他说，我知道我从哪里来，也知道往哪里去。你看我们今天这个时代的人非常的迷茫，不知道为了什么。虽然你知道你从中国来，你来到加拿大住下来，对不对？但是呢，我怎么只讲人生，人生你真的知道人生是从哪来吗？要往哪里去吗？那我想耶稣在这世界里面呢，他讲这句话是非常伟大的一句话。我们可以说这一句话呢是充满着能力的，这一句话是很肯定的，这一句话是一个信心与生命的一个人的宣言来的。所以有时候我常常提醒基督徒啊，我们不要糊里糊涂地活在这个世界，我们相信神呢，就自然知道神创造我们这个人，神创造你跟我一定有他的目的。你来到加拿大不是偶然的事情，我们的生命呢肯定不是偶然的，因为我们是有神，有神的话呢，神就造了我们的人，神呢就再把我们放在21世纪里面，神又把我们带到加拿大里面的生活，你必定有神的旨意在里面。所以因为这个缘故，我们就不要没有目标的生活。所以你看耶稣基督活在这个世界呢，是充满着信心使命感的一个生命。耶稣基督的人生是有方向有目标的生命。所以我盼望你听完这个道之后，你就知道你的人生方向，你知道你人生的使命是什么，那你活着的时候就不是这样匆匆忙忙忙忙碌碌捉牛捉马的，过了几十年就这样子过去就算了。所以弟兄姐妹，让我们摸到神的心，了解神的心意，让我们明白一件事情。那但是问题就是，当我们要讲到如果宣教跟人生是有关系，宣教与人生的时候，我们就必须要谈到一个问题了，叫做什么是人生。因为呢，如果我们的人生是有宣教，是一个有使命的，是宣教使命的话，那人生是什么呢？那基督徒的人生跟宣教有什么关系呢？我们就先处理一个问题，什么叫人生？那今天早上我用一个很简单的比方，或者说一个定义给大家，什么叫人生？人生呢，就是你一出世的时刻，直到你死的时刻，中间所度过的时间，你所有的活动就叫做人生。再听清楚啊，什么叫人生呢？人生就是你一出世的时刻，直到你死的时刻，中间所度过的时光，还有所有的活动，就是你的人生。听懂啊？那意思就是说呢，你死的时候呢，就不叫做人生了，叫做人死，对不对啊？所以我们中国人一句话，人生就是说有生之年嘛，对不对？所以就是你一出世到你死的时间所度过的时间呢，这个叫做人生。所以很简单的一个定义啊，所以把它记起来，人生就是从你出世到你死亡的时所发生的事情，一切的活动所度过的那个时光叫做人生。啊，但是问题来了，如果是人生就是那几十年的时间的话，那我们还要处理另外一个问题，什么叫做时间？什么叫做时间呢？哎，你没有想过什么叫做时间呢？我告诉你，我们城市人啊，我们很看重时间啊，因为什么？因为我们常常看手表，
对不对啊？你知道你来到西方国家，你知道一样事情啊，西方人啊，所谓的时间观念他们很准时的，对呀、啊、所以他约你七点就七点，八点八点啊。不过有时候我们的老钟呢那个时间呢就啊就是拖拖拉拉的，对呀、啊、所以呢总是不准时。西方人呢就最讨厌人家不准时，所以西方人的时间观念呢基本上是根据手表的。但是请问手表是不是时间？如果你把所有全世界所有人的手表全部打坏了，把所有的时钟全部都弄坏掉，时间存在不存在啊？还存在吗？还存在啊。为什么呢？因为时间不是时钟，时钟不是时间，时钟只不过是计算时间的一个工具，对不对啊？所以呢你就算把世界上所有的手表打掉呢，时间还是存在。所以当你讲说西方人的时间观念啊啊、很准时的，那什么叫时间呢？是不是你指手表呢？所以因此啊，如果你到宣教到一些非常山区的地方啊，比如说别的国家，连包括中国也是啊，你到一些乡下那个农村的地方呢，基本上那人呢都不戴手表。那请问他们有没有时间观念？有没有啊？啊，我告诉你，他们有时间观念，只不过他们的时间观念不一样。啊，我讲一些你就了解哈。我在做宣教的时候啊，我记得三十多年前我去到泰国北部，我那个时候还很落后的时候，那、啊、那个时候呢去到山上呢啊，就定了晚上要聚会，所以呢我就问那个当地的人负责人啊，我说今晚上几点聚会？他就说啊晚上吃饱饭就聚会。啊，我说几点钟啊？我问他，他讲说吃饱饭的聚会。我说有人六点吃饭，有人七点吃饭，有人八点吃饭，怎么办？他讲没关系哈，我们先吃饱饭呢就来等等了啊啊，别人吃饱饭就慢慢的来。哎呀，如果对我们城市人讲，这个是没有时间观念的。哎呀，请大家不要骂人家啦，人家不是没有时间观念，他们的时间观念就是这样，对不对？所以时间是有观念，我们的时间观念是照手表跑，他们的时间观念是看太阳，对不对啊？所以呢，你如果在山区里面啊，你如果问他说 What is the time？ 他们只有两个答复答案。Daytime 或者 nighttime， 对不对啊？啊，只有呢，只有白天跟晚上。如果你讲几点，对他们来讲都不看手表，怎么比几点嘛？对不对？所以呢，那个时间观念呢是很不一样。所以呢，我们可以讲说，时间好像是个观念来的。那我记得呢，有一次啊啊，我的车坏了，我就拿去车去修理。所以呢，那个师傅呢就转在我的车底那边去修理了。修理完了的时候，他在车底那边一转出来的时候，他知道我是牧师，虽然他还没有信耶稣啊，不过他知道我是牧师。他一站起来就跟我讲一句话，他讲牧师啊，时间过得真快。我说好奇怪哦，你为怎么感觉到时间真快？是不是你感觉到地球转快了一点啊？啊，最近呢、啊，是不是你感觉到这样子，所以感觉到时间真快？他就跟我讲说，不是啊，牧师。我突然间呢感觉到咋个也我已经六十多岁了，对吧？时间过得真快。哎，我说奇怪啊，你感觉到时间真快，你问我们的青年人少年人呢，他们总感觉到时间真慢，对不对哈？那为什么你知道？因为我们中国人整天骂我们的孩子，每一次他们要做一些坏的事情啊，你就跟人家说小孩子不要干，对不对啊？那小孩子你不要再做大人的事情，所以小孩子因此呢就整天想长大，对不对？很心急长大，所以呢在小孩的时候我们就很心急要长大，对不对啊？所以因此呢就感觉到时间过得真慢。那请问时间过得真慢还是真快呢？哇，这每个人的感觉都不一样，每个人的观念都不一样，对不对？所以呢，特别我们年纪越大的人呢，就越感觉到时间过得真快，对不对啊？啊，年轻人感觉到时间过得真慢，那究竟是什么回事？好像时间是有一种观念来的，时间好像一种观念。所以因此呢，你来到西方，大概你就问一些人。时间是什么？西方人会告诉你 ，time is money， 对不对啊？再告诉你，时间就是金钱呀。我告诉你，时间是金钱呢，是一个最低级的定义啊。为什么这个是最低级的定义呢？因为时间跟金钱是两码事情啊，对不对？所以呢，金钱呢是价钱嘛，时间是价值嘛。英文呢叫做 qualitatively different 啊，它是在本质上完全不一样的东西啊，怎么可以把这两码事放在一起？但是呢，因为有很多时间可以赚钱嘛，对呀、啊，所以有人会说时间就是赚啊，就是钱。哎呀，我告诉你，这个是最低级的定义。那请问我们中国人呢？西方人就认为时间是金钱，那我们中国人认为时间是什么？
我告诉你也差不多一样的啊。为什么差不多一样呢？我们中国人讲什么一寸光阴什么一寸金啊，啊，我们中国人呢啊好厉害啊，就是讲金了，不要讲啊 money 啊，啊讲 gold 对不对啊？一寸光阴一寸金，所以呢我们中国人呢也是这个观念，跟讲时间跟金把它摆在一起。但是中国人还聪明一点点，为什么聪明一点点啊？因为一讲的这句话有点后悔了，对不对啊？就立刻加一句话，一句话是什么啊？寸金难买寸光阴啊，所以立刻就后悔了嘛，对不对啊？刚才讲说一寸光阴一寸金，立刻就讲说寸金也买不到一寸光阴的。所以呢，就说我们中国人还聪明一点。那如果你问我说，牧师什么叫时间呢？如果你这样讲，我告诉你，时间不是金钱，很简单。如果刚才以人生的定义来说呢，时间就是生命。你浪费时间就是浪费你的生命，因为我们活在这个时间里面啊，只有几十年，从你死到啊，从你活到你啊出世到你啊死的时刻，这几十年就是你的人生。你浪费时间就是浪费你的人生，浪费你的生命。所以呢，有时候你就跟你的孩子啊，叫他勤劳读书，跟他讲说不要浪费时间。如果你孩子问你什么叫时间，你说时间就是金钱。我告诉你，对这个孩子来讲一点意思都没有。他讲你这个老爸一大堆钱了，我怕什么这个金钱了，对吧？浪费多一点都无所谓。但是你要告诉他，就是你生命，时间就是你生命，你浪费时间就浪费你的生命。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时间跟生命很大关系。所以呢，这个是我们要谈，因着了时间跟人生有很大关系的。那你知道在？在科学界里面呢、啊，一个很出名的物理学家，我相信我们都很认识他。这个人叫做赫金，赫金是个物理学家，所以当中有研究物理学的人都知道这个人哦。所以呢，这个人呢叫做 Stephen Hawking。然后问他，有一次人家问他说：“你可以 define what is time？ 你要怎么样啊？解什么样去定义时间是什么？”那他就在他的 Brief History Time 里面呢讲了一句话。那这一句话呢就是这样。那这个 Stephen Hawking 在这个 Brief History of Time 里面，他就讲 Time is that dimension in which cause and effect phenomena take place。 那这一个定义呢，很深大的一个定义，很抽象的一个定义。他讲的时间呢，从物理学的角度来看呢，就是因果现象所发生的尾数，这个叫做呢啊，叫这个叫做啊的、啊、时间。不知道中间有没有一些物理学家啊？物理学的大概知道他讲什么东西啊？但是我请问弟兄姐妹，你明白这句话吗？点个头，摇个头啊，明白啊？啊，明白不明白？啊，读过物理学的都点头啊，一般上都摇头啊，真的啊。啊，我告诉你，你不明白呢，不要难过，因为我也不明白的，哈哈，我只不过把它抄出来放在这里哈。啊，因为呢，这个是相当啊抽象的一个从物理学的角度来讲的一句话。不过这一句话呢，是好像很深奥、啊。不过呢，对我们人生呢有什么启发呢？我觉得没有大的一个启发，可能在科学可以解释某一些东西，但是呢，在人生的那个启发里面，反而有一个思想家，这个思想家也是一个神学家啊，也是一个哲学家。这个人在教会历史里面很出名，这个人呢叫做奥古斯丁。奥古斯丁是顶尖出名的一个思想家的，17岁就成为大学的教授。所以你想看他是天才啊，17岁就开始教书了。所以有一次呢，他在教书的时候呢，有一个学生问他，奥古斯丁啊，什么叫做时间？奥古斯丁一听的时候，奥古斯丁说，哎，你在问我之前呢，我知道什么是时间，你一问我什么是时间呢，我都搞不清楚啊，什么是时间？你要我怎么定义呢？我不能没有办法给你一个定义的哈、啊。所以今天也是这样，早上嘛，对不对？我问你什么是时间，你懂，对不对啊？但是你可以定义什么是时间吗？哎呀，你都摸到头了，你就很难解释什么叫时间。所以奥古斯丁说：“你给我时间回去想看啊，然后我给你一个答案。”所以奥古斯丁就回家去想这个问题，啊，他想着就想，想了太难了这个问题了，对吧？想到最后就睡着了。那睡着之后呢，他醒过来的时候呢，哎，他就说我知道什么是时间了。
哇，这种叫做天才，对不对啊？所以呢，睡觉起来就知道答案了，这个不得了，好像牛顿一样，一粒苹果掉在头上里面就想到地心吸力哈。我们这些人呢，那个铁锤怎么打都打不出东西来，对。所以我告诉你，天才好厉害。所以呢，奥古斯丁呢，他睡觉一醒来他讲，我知道什么是时间。奇怪啊，他为什么睡觉什么突然间醒来就知道时间了？因为奥古斯丁突然觉悟一样事情，他睡觉的时候呢，他好像不觉悟时间的存在。一下子过了几个小时，他一醒来他讲，哇，时间过得很快，对不对啊？为什么你晚上睡觉放闹钟？因为你一睡觉的时候呢，好像那个时间就没有在你的自觉里面，对不对啊？突然间闹钟一响，你说哇，时间过了这么快啊，要天亮了，对不对啊？所以呢，时间跟我们的自觉有关系的。那这个是奥古斯丁所讲的，所以因此呢，我们讲说奥古斯丁说呢，原来时间呢是很奇妙一样的事情，它是透过我们的意识存在我们的生命中，它是存在我们生命中的，就好像比如说呢，我们看到一个人死了之后，你送他手表没用，对不对啊？所以呢，一个死了，你给他戴一个手表，那个尸体戴手表有用吗？还没用呢，对不对？他不会看看手表说，我死了100年，啊，对啊，他不会这样讲啊。所以呢，时间对他来讲就没有意思了。所以死了你给他个手表没有意思，对不对？所以呢，因为他不会去算时间，只有我们活着的人呢会算时间。为什么？因为活着的时候有意识，有意识的时候呢，时间就存在，以我们的意识存在。而这个意识呢，很奇妙，它是存在不同的时态里面。比如说呢，如果我问你，昨天晚上吃了什么？你说，哦，牧师，我昨天吃了牛肉，那个是什么时态？那个是什么时态？过去的时态，英文叫做 past， 对不对啊？然后呢，你的时间的意识呢，你可以到什么时候？比如说，我问你，等一下聚会完了去哪里吃饭？你说，哦，我们要去哪个餐馆吃饭？那个是什么时态？将来未来的时代，所以你时间会跑到未来的一个时代里面。如果我现在问你坐在这里做什么，你说我在听你讲到啊，那个是什么时代？就现在。所以因此呢，奥古斯丁说啊， time exists in the consciousness of our life， 然后呢，时间或者这个回忆呢，就做啊，时间的回忆呢，昨天叫做意识，叫做什么？叫做过去。那如果我们很注意现况，那个意识呢，叫做现在。当我们呢，就期望将要发生的事情的那种意识呢，叫做将来。哎，我觉得呢，奥古斯丁讲时间讲到这里的时候，我就觉得很有意思啊，啊，很有意思。为什么？这个跟我们人生有很大关系。那我请问你啊，弟兄姐妹，如果我们人生呢？啊，那个意识活着的时候，那个意识呢，有过去，有现在，有将来。那请问弟兄姊妹，我们人生活在这个世界，我们应该是为着什么来活？为着过去活呢，还是为着现在活呢，还是为着将来活呢？想好来，因为等一下我要你们举手，好不好？啊，要你们举手啊！所以呢，你认为呢是为过去呢，还是为现在呢，还为了将来呢？就说你人生的焦点应该放在过去，还是现在，还是将来？你是为将来，为了现在，还是为过去活着？我现在大家做一个表示，你可以举两次，但是不要举三次啊！但是你不要一次不要举啊！啊，我要看看大家的想法是怎么样嘛，对吧？所以呢，你举举看好吧？那我先问问看，谁认为呢？人生最重要的就是为过去来活着的，举手。没了，没有历史学家，啊，考古学家有没有啊？所以为了过去来活，没了。好，现在呢，我问大家就是。人最终的活着这个世界是为将来的，举手，为了未来的。好，感谢神，好多人哦啊。好，有些人认为说呢是为了现在的，举手。哦，更多人了，啊，哈，为现在哈，啊。好，现在我要对这三种人讲话啊，对这三种讲话。那些为了过去来活着的人呢，啊，这些人的生命很痛苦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个过去都过去了，对不对哈，啊？所以因此呢，我们年纪大一点点，一照那个镜子呢就。唉，叹息就来了，
想当年我这么漂亮，对不对？现在一大堆皱纹，对不对？哈，所以呢，一看镜子的时候，哎，想当年我这么成功、英俊、潇洒，对不对？啊，现在也过去了。那你知道，一个人如果为了过去来活呢，是很痛苦的。为什么？因为过去成功也好，失败的好像过去了，这你漂亮好不漂亮也过去了。所以人为了过去来活着的时候，人生很痛苦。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人生。如果是建立在过去，你就整天回想回想回想，那有时候呢有好多好多的过去的事情，你就有很多感叹，所以呢你就很叹息。所以呢有弟兄姐妹一到年纪大一点点，五十岁以后呢，就很多叹息，一直唉想当年，唉过去我怎么样，唉过去我怎么漂亮，对不对？过去我怎么样怎么样，很多叹息。所以因此呢，保罗教导我们，我们要忘记什么啊？听到没有？圣经讲什么？保罗讲什么？我们要忘记背后，努力向前。所以忘记背后什么意思呢？无论你背后成功也好，不成功也好，我们就忘记。但是为什么我们年纪越大的时候就越为往后面看呢？因为前面日子没有多少好看了，对不对啊？没有多少日子可以看了，就是整天往后面看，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就求主帮助我们，不要为过去活，为过去活你会很痛苦。好了，我现在要为着那些为将来都活着的人来说，为着将来活，为着未来活的人呢，他不痛苦，不过他周围的人很痛苦。为什么他不痛苦呢？未来的人很痛苦呢？我告诉大家，就是我们做父母的就懂了。每一次教孩子做东西的时候呢，他就叫等下，对不对哈？哇，那等下真气人啊，对不对哈？每一次你要接着想着洗衣服啊、洗鞋子，他就明天啊，明天就明天，明天就明天，好像不会来了的啊，永远来不了。所以我告诉你啊，那个将来啊，你说我为将来活，我告诉你，将来会不会来到你，哪里知道？所以有时候我们跟人家传福音的时候啊，我说快快信耶稣啊，有人讲说牧师啊，我老了再信耶稣。有时候我好不客气哦。我就跟他讲，你肯定你会老，我是咒诅你吗？我不是咒诅你啊，我们大家都一样啊。今天一出那个门啊，下个礼拜会不会回来我们不晓得，对不对啊？你听过听明白我一句话吗？棺材不是给老人的，棺材是给死人的，听得懂吗？你以为所有死人都是老人啊？还有很多年轻的，你不相信你去坟墓看一下。所以呢，你说将来会不会来到你在你的手中啊？不在你的手中啊，你都没有办法掌握将来，你怎么说我为将来活？将来会不会来？你怎么为将来活吗？那个是个理想，但是实践不在你的掌握之下。好，我要对那些为现在来活的人说，我告诉你，这是不可能的。为什么不可能呢？因为每一次你讲现在，怎么现在就过去了嘛，对不对啊？因为呢，是那个时间如水一般一直流啊。你说现在过去了，你说现在就过去了，那你怎么把你的生命呢建立在一直不断过去的时间里面？你怎么可能会建立在那个现在里面呢？哎呀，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生命呢，能够建立在现在吗？好，现在我就给大家一个建议。我们基督徒不要为过去活，不要为将来活，也不要为现在活，让我们为耶稣基督活啊！不过可能有人讲，哎呀牧师你好像耍我们的，刚才你给我们三个选择，你突然间出了一个新的选择出来。我告诉你，我没有耍你们呢。事实上呢，我已经给了你选择，只不过你不会选。其实里面呢有一句很重要的话，圣经有一句很重要的话，我现在给大家看啊。这一句话呢是在希伯来书里面所讲的，我们的生命应该建立在基督身上。为什么？那希伯来书十三章第八节，我们一起来念：耶稣基督昨日今日一直到永远是一样的。我们再来读：耶稣基督昨日今日一直到永远是一样的。你知道这句话什么意思吗？这一句话意思告诉我们的，耶稣基督无论过去现在将来他不改变，
什么意思？意思是永恒的。我们今天的生命呢，不应该是建立在过去的时间，也不可能建立在将来的时间，因为不在你的掌握，也不可能建立在现在，因为现在也在过去。我们的生命呢，应该建立在永恒，正因在耶稣基督的身上，就是永恒的意思。我们要为着永恒来活，我们不要好像一只狗、一只猫、一只猪这样，几十年过了就这样算了。那你跟一只狗、一只猫、一只猪有什么不一样呢？所以有时候我感觉很可怜，有一人讲起来好像很潇洒，哎呀算了牧师，我们吃吃喝死了就算嘛，那你跟猪有什么不一样，对不对？吃吃喝喝就死了，就看到猪一样嘛，对吧？所以呢，我告诉你，就人生是这样吗？人生不是这样吗？人生呢要有永恒的价值啊。如果你人生没有永恒的价值的话，你做牛做马几十年的时候，在中国也是这样死，在加拿大也这样死，你何必走出来，对不对啊？就在中国死了就算了，对不对啊？所以呢，弟兄姐妹呢，我们不应该这样想啊！我们的生命里面一定要有个永恒啊！如果我们生命没有注入永恒的价值的话，没有从永恒的角度来看我们生命，我们生命没有意思的，这样子人生就这样过去。所以可能问题就是，你说死永恒什么意思啊？永恒呢，就是说从永恒的角度，从神的角度来看你这个生命，你这个生命呢是有意义还是没有意思？所以因此你要记得，我们所有的基督徒啊，记得。有一天我们回到天上去的时候，上帝呢从永恒的角度来会问你几个问题。我告诉你，神肯定不会问你在加拿大赚了多少钱啊，银行户口还有多少。我告诉你，上帝不会这样问，对吧？上帝不会问你多少钱，上帝会问你说你的房子有多大啊，啊多少方尺。我告诉你，上帝也不会问这个，上帝更不会问你你开的车什么牌子啊，上帝也不会管你这个事情啊。但是我告诉你，上帝要关心的就是在你生命里面，神给你的时光，神给你的金钱，你有没有投资永恒价值的事情？还就是只有吃吃喝喝，就是随便的玩乐这样子过日子？还是你有投入这个永恒？所以呢，这个叫做永恒的价值，就是说我们其实活这个世界就应该是要这样。我很喜欢一本书，叫做《人生下半场》。如果你没有买过这本书，你可以买，在上海也找到这本书，叫《人生下半场》。那这个《人生下半场》是一个基督徒写的一本书啊。原来这个作者呢，本来是美国人，叫做 Bob Buffer 这个人。那他呢，在很年轻的时候啊，就很会做生意。他40多岁的时候，已经啊顶尖高峰的一个生意的人了、啊，做得很成功的一个人。他没想到他最高峰赚最多钱的时候，以为呢就是下半子没有忧愁的时候，突然间他的孩子意外去世，他晴天霹雳呢，整个人垮下去了，他就很痛苦，他觉得人生为什么在他最辉煌的时候，他所爱的孩子呢就这样去世。后来经过好多弟兄姐妹给为了祷告劝他鼓励他之后，他再一次爬起来，他再一次勇气面对人生，所以他就写了一本书叫《人生下半场》。这本《人生下半场》里面很多教导，不过其中一个意思是这样：我们的生命呢，好像一场的球赛。如果你讲足球赛来说呢，大概90分钟，中间呢有一个休息时间，对不对啊？那个叫做下半场，你休息一下。然后呢，休息时间之前呢叫上半场。休息下面的啊、是以下的时间叫做下半场。所以呢，他就说呢，摩西在圣经里面告诉我们呢、啊，人呢最多活到70岁，若强壮的话，可以活到80岁。就是说，我们中间如果全部是80岁了，你已经进入加时赛，对不对啊？已经在加时赛里面了啊。那这70岁以前的人呢，啊，你就知道你还在打啊。所以呢，人活到70嘛，你80的话，你坚强啊，还继续打，上帝还给你恩典，继续打。但是呢，如果以70岁，我以为我们人生的标准，中间是几岁？35岁。所以你知道你是上半场还是下半场吗？而、我现在看下去的时候，我看不要这么残忍了、啊，叫你们举手啊！啊，我告诉你，一看下去，我看了一大半都是下半场的人。我告诉你，我们都是人生下半场了。你喜欢不喜欢就是下半场，你知道吗？这弟兄告诉我们啊，人生这个球赛里面，
上半场你可能啊拼个老命去追那个球，踢不进还没关系，休息过后呢还有下半场，下半场的你呢再踢不进去就完蛋了，对不对？就一生呢就白费了，对不对？所以呢下半场因此很重要。所以他告诉我们呢、人生上半场呢我们基本上追求那个字就是成功成功成功，对不对？就是 success success success。 下半场呢特别那些已经五十岁以上了还叫成功，成什么功？只有成为公公，对不对？还想成什么功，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到了人生下半场的时候就不要整天讲成功成功成功啊，下半场的你跟我呢用那个字叫 significance， 就是意义，我们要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我们合作呢要有意义的事情呢、要好好的用我们以下之年呢、但是怎么都是有意义的事情呢？请问你从永恒的角度来看啊，我记得在很久以前有一个弟兄打电话给我，他讲牧师啊，你要跟我一个朋友传福音。我说可以啊，我说你就约好时间哦。那一天晚上我们就说八点半去探访那个人，所以八点钟我开车到那个弟兄的家，我就跟他讲说弟兄走了吧，我带你去。那个弟兄跟我讲说啊，牧师等一下等一下，我先告诉你这个人是谁，然后我们再去。我说好，我们就下来就谈。他那时候那个弟兄告诉我说，我现在带你去看一个人啊，不是一般的人。那我说不是一般的什么意思？他想说不是一般的，因为他是我这里的黑帮老大。我说黑帮老大，我说我们做牧师什么人也看过了啊。你说黑帮老大没什么啊，这样是年轻人啊。我跟他讲不是，他讲那一种呢，是在街上打架那种不算黑帮老大啊。我说讲那个黑帮老大呢，就是那些已经五六十岁的那些人哈，就是后面放了一把枪的，对吧？每一次一谈话的时候，枪就放在桌子上那种人啊。那这一种啊，叫做广东人叫做大哥大啊。他想说我们去跟那个大哥大去传福音，那个黑帮老大。我说可以啊，不过他就跟我讲说，上一个月呢，他的妻子去教会，回去的时候给他打到半死。我心里在想，你开玩笑对不对？他妻子去了礼拜堂回来了，给他打扮死，现在去跟他传飞，不是送死吗？对不对？所以呢，你叫我这样去的，这些人都是拿到枪了，对不对？所以，不过呢，弟兄说，牧师啊，不用怕啊，我刚刚收到消息，他意外躺在床上所以呢，那个脚断了。对，我说那那还可以，对啊。所以我们祷告啊，我们去看他。所以那一天呢，就站在那进去哦。所以我一进他房间里面，哎呀，真的看他的脚把他绑起来了。我就一进去，我就说我是教会的牧师啊，听说呢你意外，所以呢我就来拜访你，来看看你，他知道我是牧师，本来就很气他的妻子教会嘛，对吧？所以呢他也不睬我，就一点信心都没有，对吧？不过呢我们要传福音啊，就用各种方法跟他谈啊，所以我就跟他聊，我就说，哎呀，某某先生啊，我听说呢你以前是很威风的一个人啊，很了不起一个人啊，过着一个很精彩的生活。他就好，你也知道我，你也认识我。我说听说了，他讲我告诉你啊，我以前我能打死多少人。然后呢，讲两家的时候，把衣服一穿，这边给人捅过一刀了，对吧？然后呢，那个衣服一看，这边砍过三刀了，对吧？然后后面给我看一下，他后面就给人捅过一刀了，对吧？所以他讲我全身的挂甲呀，对吧？你知道吗？我最厉害的地方就是我的脚，我的脚踢死不懂多少人，可惜这一次被车撞断了，讲得好精彩啊！他以前那种风风光光的事情，他就讲之后呢，我就跟他讲，我说某某先生，我今天来呢是要告诉你比这个更精彩的生活。他讲还有更精彩，我说还有一个更精彩，有吗？有没有更精彩的生命？有没有？哪里有说啊？圣经说，圣经有说吗？圣经有说啊，因为耶稣讲过什么？耶稣讲我来就是要你得生命，并且得了什么？更丰盛。更丰盛就更精彩嘛，对不对啊？所以我跟他讲说一个更精彩的生命，他讲真的有这样的生命吗？我说有啊。我说你给我点时间讲。所以我就拿起一本叫做福音条，你们那个福音条没有啊？是很多图画的，我就跟他分享，从第一面一直讲到最后的一面，我就问他，某某先生，你要这个更精彩的生命吗？他想了一会了，他就跟我讲说好。我说你在想一个大哥大啊，我第一次跟他讲他要这样的一个生命，然后我就跟他讲，我说如果你要这个生命呢，
你要跟我一起祷告的，一句一句跟我讲。那这种呢很重要，这种呢江湖上的人呢讲过一定做到，对不对啊？所以呢我就想说你一定要跟我一起祷告。那他就说好的，所以我就跟他祷告，所以我就带他一句一句认罪祷告，求神赦免啊。那这祷告完了之后呢，我就心里还不很放下，这个大哥他究竟是在应酬我呢，还是真正的相信耶稣啊？所以呢我就抓住他的手，我说某某先生，感谢神啊，过去你真的好风光很精彩的生命。我这样一讲的时候呢，他就跟我讲，牧师不要再讲我过去，我过去只不过是个大罪人。一半个小时之前，从人的角度来看他很了不起的，在黑帮里面搞到做老大，半个小时后一信耶稣，从永恒的角度来看他的生命，从永恒来判断他的生命的时候，他说我只不过是个大罪人。你看到吗？你虽然来到加拿大，他可能很成功，无论在学术方面，无论在工作，在专业，在事业，在做生意，在你家庭，从永恒角度来看呢，你的生命真的是有价值吗？真是有投资永恒吗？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有投资永恒吗？耶稣基督在世界给我们一个很重要永恒的使命，就是要把福音传到全世界，抢救人的灵魂回到神那边。美国也曾经有一个很出名的布道家，这个布道家呢叫做叫做穆蒂。穆蒂呢他是很会布道的人，每一次布道都有好几万人听他说讲道。他有一个序号，他的序号呢就是他把一些最漂亮的油画收集，能够把它挂起来的。所以呢他呢因为这个缘故呢，他就那一次呢去讲道之后呢，有一个弟兄因为认识他，知道他的序号，所以那个弟兄呢就跟他讲说，穆蒂先生啊，听说呢既然讲完道了，这样听说你的序号是油画，这里有一个画廊，有个弟兄画的那个画都很有意思，那不如你去看看，你看你就喜欢就买下来嘛。所以那个穆蒂先生就跑去看了，他看了一幅画，他非常喜欢那个画。那个画原来是很简单，旁边有一个十字架，十字架下面有一个人，这个人沉在一个大海里面，这个人呢就两个手抓住那个十字架。那个穆蒂先生一看这个画，这样说太好了哈，就问那个弟兄说，你卖给我吧，这样，因为这个画太美了。意思是说呢，这个人沉在罪的大海里面，耶稣基督来这个世界为我的罪死，所以他两个手抓住十字架，因为他仰望十字架，所以他得救了，这样，所以这幅画太美了。所以他就跟着弟兄买，那弟兄就说：“好吧，好吧，不是啊，就半数慢慢给你了。”这样就给了他，哦，他把他抱起来之后，然后呢，他再看别的画，然后他就看到另外一幅画的时候，他讲：“糟糕，我买错画了。”啊，为什么看到第二幅画就感觉到买错画呢？因为第二幅画呢，跟第一幅画差不多一样的，又有一个十字架，十字架下面也有个人，这个人也是沉在那个大海里面，不过这个人呢，他不是双手抓到十字架，他是一个手抓到十字架，另外一只手呢抓住另外一个人。他想这个才是我们基督徒的人生啊，对不对啊？所以呢我们不是自己得救的，对啊，我们要把另外一个人带到神的国度里面。我再说，有一天你回到天上的时候，神不会问你赚了多少钱，住多大的房子，开什么车啊，什么牌子的车，上帝会问你呢，为什么你空手回来？我给你这么多时间时日，给你这么多金钱恩典，为什么你没有把人带到我面前？这是神最关键的。所以耶稣在世上的时候，耶稣12岁的时候到圣殿，12岁是犹太人童年最后一年，犹太人13岁就成年了。所以当耶稣基督脱离童年要步入成年那个阶段，他讲了一句伟大的话，他提醒我们所有的人，岂不是我当以父的事为念。这个是我们生命的使命，神没有叫我们所有的人做宣教士，神也没有呼召你做牧师传道，但是神给我们每一个基督徒一个生命使命，
以父的事为念。你做专业也要以父的事为念，你做生意以父的事为念，就算你退休了也要常常以父的事为念。父的事是什么事呢？就是耶稣基督所讲的，所给我们的这个大使命啊，就是宣教的事工啊，我们要去抢救人灵魂啊，把人带到神的面前去啊，我们才能够坦然无惧见我们的上帝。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耶稣在世上的时候，他30岁一出来的时候，他就告诉人家，天国近了，你们要悔改。耶稣就在33岁的时候钉在十字架，他出来传福音3年之后，就完成天父的心意。请问耶稣基督死的时候，耶稣讲什么？最后一句话是什么？啊，成了还是完了？啊，是成了还是完了？是成了还是完了？我告诉你，有一次我看英文圣经，我刚刚信主的时候看英文圣经，打开。Jesus say, it is finished. 我一看他说 finished. 哇，那个英文翻译没有错，因为英文就可以两个意思。哇 finished 是完了，也可以这样讲，成了也可以这样讲。不过耶稣基督讲那句话的意思就是成了，所以 NIV version 的翻译的时候就 it is accomplished, 就是完成了。弟兄姐妹，当我们喘最后一口气的时候，你会讲成了还是完了？你自己说吧。从永恒的角度来看，在你喘最后一气，你敢不敢跟上帝说，上帝啊，成了，你给我这几十年的光景，你给我的恩典，给我的金钱，我都有投资永恒，我可以高高兴兴的回去，坦然无惧的见你。愿上帝的话藏在你心中。我们祷告。父神，谢谢你，谢谢你让我们今天一起来回到主你的话，面对我们的人生。感谢主提醒我们，我们人生的使命就是宣教的使命。求主帮助我们来到加拿大之后，不要单单忙忙碌碌，就是为过去的一些事情，应该要投资永恒。求主将你的话深深藏在我们心中，好叫我们有一天能够坦然无惧的见主。求主将你的话丰丰富富藏在我们心中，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很感谢神带领 Lamps 在我们中间。我相信 Lamps 早上对我们的讲话，因为在很多弟兄姐妹中间起了很大的作用。我们相信神在赖牧师身上的恩典，借他的侍奉，借着他的把自己的生命的摆上，不仅仅在东南亚造福许许多多弟兄姐妹。我们相信今天赖牧师到我们中间也是神特别的安排。就像赖牧师刚刚讲的，人生没有所谓偶然事情，我们都在神的光照之下。我们再次谢谢赖牧师。好，弟兄姊妹们，朋友们。